观众朋友，大家好。在前面我们介绍了唐代楷书的两个主要特点，今天我们继续向大家介绍第六讲楷书的类别。我们在这一讲中先集中介绍大楷和中楷。首先我们先说一下大楷。所谓大楷，也就是一般的纸像拳头大小甚至比拳头更大一点的字叫大楷。当然还有比拳头更大的字，写的又像一尺多这么大的字，那样的字我们说就叫做榜书了，当然都属于大楷。所谓榜书是吧，也叫做题榜书。榜本身的意思是木片，引申为匾额，古代说的是署，也就是说宫殿的匾额，门头上的匾额。榜书一般指的是题写在宫阙楼堂门上的大字，所以人们就习惯于把写在匾额上的大字称作榜书。我们今天主要研究的介绍的是楷书。从应用功能来说，榜书主要是作为既醒目又容易辨识的标题名牌而流传后世的。我们现在看一张图片，这是题写在河南开封市原来的北宋开封府城楼上的匾额，开封府三个字。这个是后人根据宋代的书法家蔡襄的字体刻上去的。古人也有把大楷叫做簸科书或者叫魁字的，种种称谓也无外乎就是说写的字直径很大，就是这个意思。我们现在再看几个图例，首先先看一下颜真卿的大楷，先于是离堆记。这个大楷我们今后也要作为专题介绍。下面我们可以结合它其中的十字进行一下临行。我们再看颜真卿的另一个大楷《东方朔画战》，先看图啊，这也是颜真卿的一篇著名的大楷，我们以后也会做专题介绍的。下面我们再看一下北宋著名的文学家、词人、书法家苏轼的大楷《表中观记》。关于他的作品，以后我们在《
大凯临摹学习中也会做专题介绍的。我们刚才介绍了颜真卿的大凯和苏轼的大凯，下面我们再看一张图。这张图呢，是我们分别从颜真卿的《东方朔画战》和苏轼的《封乐亭记》里集中了四个字，我们进行一下比较。下面呢，我们针对苏轼的《封乐亭》中的“胜”字，以及颜真卿《东方朔画战》中的“书”字进行一下临写。下面我们再向大家介绍楷书类型中的中楷。中楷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寸楷。所谓寸楷嘛，大家都可以想到一寸，是吧？那么一寸也就是三厘米多一点。这个寸楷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字径在三公分左右，甚至比它再大一点的楷书都可以叫做中楷。我们先看图例，这是隋代智勇写的《千字文》。智勇呢，他是活动在南朝的陈到隋代之间的一个僧人，是书法家，他俗姓王，名法吉。他是王羲之的七世孙。我们现在看到智勇写的这个真草千字文的楷书部分，现在我们选了两个字进行一下临习，一个是端，一个是表。
通过临习，我们首先可以看到，智勇写的千字文用的侧锋比较多，他的起笔、收笔锋芒毕露，在紧密的结构里头又添了一些疏朗的意味，字形以方正为主，通篇呢一气呵成。如果从学习楷书的角度出发，此千字文是墨迹，应该说这是一个很好的学习范本。下面我们再看一下唐代颜真卿写的字书告身。这个字书告身本身就是一篇楷书的墨迹，这一篇墨迹是颜真卿凝神精心之作，运笔非常豪劲，看起来好像是有点臃肿，但实际上是非常有力量的。有些长笔中间比两头要粗壮，捺画、勾画它的出锋处都现在缺了一个口，像鸭的嘴一样的这种形状。我们现在可以看看行和知这两个字，同时呢我们也临写一下。另外呢，从结构上看，刚才我们讲了，它字比较宽厚，而且呢，这个外部显得很紧，里边呢却很宽绰，啊，各个部分的这种大形态体现了一种新意。我们看俊字和开字，这个我们也可以做一下临习。下面我们再介绍一下元代赵孟頫写的《胆八碑》，请看图例。下面我们从《胆八碑》里边可以挑选两个字进行一下实际临写，一个是无，一个是闲。Thank you.
他的运笔，我们通过刚才临习看出来了，他的提案啊没有很明显的提案，用笔实转很丰润，没有很生硬的地方。应该说赵孟頫的楷书还算是秀美这一派的书法。下面我们再介绍一下清代书法家金农的楷书《萧寒诗序册》。金农是清代著名的书法家，他的楷书隶书的笔意很浓，而且呢他在用笔上多用侧锋，笔画比较尖，而且笔画在书写过程中出现了一些抖动，表现出一种很稚拙但是又很朴厚的风格。应该说这是带有一种明显的个人创作追求风格的这样一种作品。他自己自称他是七书，对后世有一定的影响，但是我个人认为如果作为初学楷书来讲，他的书法还是不太适合于初学者学习的。我们再介绍清代另外一位著名的书法家郑板桥，也就是郑燮，他写的一个新修城隍庙碑记，请看图例。郑燮啊，他活了73岁，他是江苏人。郑板桥大家都非常知道啊，以他著名的难得糊涂嘛这个四个字使得声名大振。他在历史上还是一个清官啊，经常关注民生，应该说他的书法艺术也是很有特色。我们在这里主要介绍他的这部楷书，他写的这个碑是叫新修城隍庙碑，这是他60岁时候在山东潍坊做县官的时候写的。郑燮也就是郑板桥他本人自己认为这块碑是他平生楷书的最佳之作。我们从这个碑上来分析啊，可以看出来他这个楷书写的还是提案有序，结构还是端正，用笔一丝不苟，同时字都带一点倾斜，也就是左低右高。现在我们可以从中间选一个字进行一下分析和临习，我们看一下它那个用字。我们可以看到他写的用字的第一笔这个撇，我们在写用字的时候大概不会把这个撇写的这么长，在撇出来的那个写的那么重，这也就是说郑板桥他在继承前人楷书的基础上同时又揉进了一些隶书的用笔，是吧？这个是他的创新之处。我们现在看他的笔画精到，一丝不苟，是吧？向左用笔比较重。刚才我们也说了，他写的这个楷书既不同于魏碑，也不同于唐代的楷书，也和当时人们写的楷书不太一样。如果我们不说这是郑板桥写的楷书，恐怕谁也不会想到，
因为大家对他这个乱石铺街的这样一种书体啊已经比较了解，像他能写这样规矩的楷书啊可能见得不多。这里头我们应该得到一种启示，就是说像郑板桥这样的大书法家，他能够改变自己的原来的面貌，同时又有这样坚实的楷书基本功啊，同时还敢于创新。在中国书法史上有很多楷书基本功写得相当扎实的人，但是最终未能够形成自己的个人风貌，这是什么呢？这是因为他们缺乏像郑板桥这样的勇气和魄力。我们最后再介绍一位清末民国初年的书法家，叫唐守恒，他写的《孝弟词记》，请看图例。这个《孝弟词记》是唐守恒为了见孝弟词而写的碑记，他的用笔非常遒劲，提案有度，粗细变化很有节奏，转折也很分明，法度严谨，结构端正清丽，疏朗清挺。唯独的一点就是过于强调提案，这样呢就显得有些生硬，但是他的用笔提案这个可以作为我们初学楷书的人作为一种借鉴，但是他那种过于强调提案的这种笔法，我个人认为不可学。下面我们针对《孝弟词记》里头的两个字，一个是气，一个是地，我们进行一下实际临写。